我回来这么多天了，然后有很多人都比较关心姐姐生没有嘞，姐姐还没有生嘞，还没有生，就是这周二，就是前两天嘛，不是去医院检查了吗？医生说快生了，也就这几天的事情，然后说是周四周五要办住院嘛，嗯，现在有没有入上院我还不知道，嗯，我嫂子说今天说要给他打电话的，也不知道打没有，我去问一问。嫂子，你给他妈打电话没？给他打电话没？我在家接住院呗。没有呢。你没给他打电话还是没有住院嘞？没有打电话，打电话问。打电话问，看去住院吗？喂。喂，妈。哎。哎，接住院你们？一会儿都接他，接让我接哪能核酸去了？接上做核酸去了是吧？哎。叶哥去做核酸没有做出来呀？没有，叶哥。啊，今儿有啥感觉没？有没有感觉了？这一会儿他说上午还不得劲嘞，真有感觉了。这上午还不得劲，上午又肚子疼了。那上午有点不得劲，真有感觉了。嗯，那叫没有肚子疼，我估计都不大呢。那你医生叫住哪嘞？害怕有那个紧急情况了是吧？哎，其实他这都离得近，等肚子疼了再去。你跟他医院住着麻烦啊。啊，今天就想去，他说得跟他住着保险。那他住着保险，他住着保险，搁家不中，他要一直不疼了，一直不疼。那一直不疼了，不中还得吵，还得催。对，这咋催生针？那个今年一针才打着。啊，这要不中就打催生针啊。这着那也应该是一个那一个那退伍，他请四天的假。咦。那这四天要不收哪能啊呢？哈今天星期天，这六天呗。哎，那六天，那还可以一个星期了。那他的胎盘都老了，你应该那他要是不生，得打催生针了。那他说等医生说，他说几号去，医生说你住这吧，住这保险去。那就住那呗。他乐一会儿，这乐一会儿去，核酸出来了。那管，那等核酸出来了是吧？家里没啥事儿呗。家里没有啥事儿。你正好这几天盖房子盖好了，也开始下雨了。又下了。啊，开始淋凉，下的也不紧。啊。嫂子又准备租馍嘞。那管子搁哪去呢？搁外边下的又不紧。哎，管。家里没啥事儿吧？没有，那你要有啥紧急情况了，你敢说？哎，那边屋里过水没？那边过水不知道，我又没来那去。